你们有看到这棵榴莲树吗？很靠近这个，已经断两半了。为什么我们在旁边就种多一棵呢？就是不要浪费时间，万一这棵树有什么冬瓜豆腐呢？这棵树已经种下去，已经长大了，所以我们这个也是会留着，就是这一棵树，我们一样是会留着，就不去理它，等它大了再做打算吧。这个呢，要种呢就种黑刺，靠近它没有关系，因为黑刺的枝比较容易断，你种的比较密一些会比较好。